40岁以上查咳嗽，记住这2个检查就够了，别再花冤枉钱了。最近我坐诊的时候，总有很多中老年人平时咳嗽非常厉害，担心自己是不是肺出现了问题。今天就跟大家讲讲，希望大家少走弯路，别再花冤枉钱了。第一个就是肺部影像检查，分为胸部 X 光和胸部 CT。胸部影像可以通过观察确认肺部结构是否异常，就像给肺部做个初步检查，一目了然。第二个是肺功能检查，最主要的作用是检测呼吸道的通畅程度以及肺容量的大小。肺功能检查时应该保持用嘴呼吸，同时尽可能含紧口嘴，避免测试过程中出现漏气。如果这2个检查都没问题，那可能只是岁数到了，肺功能下降了。这时候医生推荐在家做些吹气球的呼吸运动，或者在医生指导下服用一些药物，比如虫草川贝膏，其中的发酵虫草菌粉加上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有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